那位莫拉克风灾也造成高速乡路农海沿岸流失的50公顷的农地，上年的水利署提前河川区提大家肥囤下的，不过因为个土方呢已经热成绩，造成有亚洲萎缩路有落下去的情形。农民希望7号区使得体能囤第2摆哦，不过7号区讲已经无经费的。那位有农民希望新囤的公有地方使得规划灌溉水准。屏东农田水利会表示，会承包农委会来补助现金。今年3月能囤好嘅田丘嘅，因为土方越来越失差嘅，嗰度地方路已经落下去有积水。有农民希望7号区做得肥田土方，整平农地，方便农民日後來工作。送肥田嘅奶啊，吼，那班有落下去嘅，落下去了班看了。上级单位看按樣辦去處理。唔過7號區基於先前農地肥田嘅經費，係來自於莫拉克防災特別條例底下扣了地方嘅重建預算，更加因為扣了地方以及肥田種業類已經完工嘅，7號區已經冇經費來施工，故說農民要自己花錢來整地。因為我們整個回田的預算是編在莫拉克特別預算裡面的舊寮堤防的工程哈那舊寮堤防工程已經完工了，所以如果要再找預算，是非常困難的。農民他們要灌溉的時候，他們會運土來把它整平。另外，有農民反映，佢扣了路樽同扣了堤防之間嘅公有地，頭擺是標本農民工作，同時順後還有一條排水橋做得淹水，唔過更加先囤好嘅公有地當過，竟然冇任何嘅灌溉水路，本農民感覺到無法度理解。國有財產局享有地，你也偏嘛愛設計做社總橋呀，冇咧社總橋按樣辦工田，冇可能啦。水利會指出，頭擺扣了堤防順後，有一條灌排兩用嘅準橋嘅，做得本公有地嘅農民，因扣了準存嘅水來灌溉，而家因為堤防重建過後，7號區將準橋嘅改做排水專用。那會變成公有地方冇灌溉水路做的使用。河川局把那個以前他們灌溉的水溝呢，現在改為排水溝。以前是灌排兩用，現在改為排水溝。他們現在引水引不上來。原本辦排水辦灌溉用的準橋嘅，而家變得又沉又發，使得喺公有地工作嘅農民下擺會面臨到冇準橋嘅好淹水嘅困難。為了安呢，水利會表示，雖然公有地並唔係水利會嘅區域排水責任範圍地帶，不過水利會還係會將農民嘅需求報本農委會，請農委會補助經費來做灌溉嘅準橋嘅。客家新聞陳文玲屏東報道。